哎，力哥，你这挖机动力咋样啊？这挖机动力是绝对奥利给，你看到没有？直接挖硬地儿啊！那这挖机动力，你说的这么厉害，那能不能把我拉起来呀？把你拉起来，这都是小事儿，老铁，你相信不相信？我不相信，我100多斤呢。不相信也得信，我跟你说啊。不信。不信？那要拉不起来怎么办？拉不起来，我直接送给你。但是要能拉得动的话，你得花钱买一个，这个不便宜，1万把块。我丢，那咱挑战一下，试一下，来，你来看，准备好没有，老弟儿？啊，准备好了。准备来上吧，直接上。这能不能踩坏呀？你踩坏了算我的。啊，行，那咱踩不坏，你直接买一个啊，就1万把块的啊。行。来，往头上踩，对。来，3、2、1，走你。我丢，这动力可以啊。啊？这动力可以啊，直接把我拉进来。世俗总要男人无惧无畏，做人做事儿总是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